好的作品要来跟大家分享了。对，现在为大家介绍的是佳作的作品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佳作的作品有《旋转男孩与胖猫阿达》，作者是黄子斌小朋友，来自海星国小5年级。评审老师的评语是以关怀雅斯伯格症为主题，处理不落俗套，从猫的视角来看人类，点出人类的偏见。创作观点呢新鲜有趣，又鲜活地融入生活经验，具有说服力哦。接下来要为大家介绍的作品叫做《画眼祝福》，作者是徐礼和小朋友，林森小学3年级。评审给的评语是：患有罕见疾病的馒头，虽然身上有一块一块的黑痣，但是造型非常的可爱，画面也非常干净，故事有淡淡的伤感，却又温馨有趣。下面的作品《天使的吻痕》，作者是陈宏宇小朋友，来自中华国小5年级。老师的评语是：把血管瘤比喻成红色的蝴蝶，有一种美丽的哀愁，尤其是主角生气时，蝴蝶就会变成龙虾，非常的传神。人物造型夸张，色彩美丽，构图很大气哦。请我们小朋友上台来授奖，那也请我们颁奖人外交部的黄玉峰组长，有请来请组长来帮我们颁奖哦。组长以及我们的小朋友。好，是我们的黄科长，来科长这边。科长，好，小朋友来，小朋友来，你们哇，3个都是小男生哎。你这些男生有安排好哦，颁奖人都安排好，恭喜恭喜！恭喜我们子斌，恭喜宏宇，恭喜！恭喜！科长来跟我们小朋友一起来合照。1、2、3，好，谢谢。谢谢我们科长，谢谢我们小朋友。那我们这边下台，谢谢科长。好，那我们请我们画龙祝福的小朋友礼和小朋友先请留在台上，在小朋友旁边等一下哦。礼和，先子斌。好，先子斌，子斌先来帮我们讲故事好不好？来，子斌会紧张吗？子斌，你护唇膏有点厚重哦。让我看一下，真的。来，这麦克风交到你手上。好。大家好，我是黄子斌，我来自于海星国小5年级。今天我要介绍我的绘本的题目叫做《旋转男孩与胖猫阿达》。阿燕是个国小5年级的男生，我是他的好马吉胖猫阿达。我们从小就生活在一起，当然以浪猫的年纪，我可以当阿燕的阿公了。喵。阿燕刚出生时，喜欢对着人开心地笑，也喜欢跟着转动的音乐里，似乎对所看到的事物充满好奇。我一生下来就少了一只耳朵，一个人过着流浪的日子，常被同伴欺负。幸好阿燕妈妈在路上看到我，便把我带回家照顾，不然我可能会饿死街头。所以我也很知足，只要把我喂饱，我就可以一觉到天亮。但是阿燕除了饿了会哭，尿布湿了，甚至无缘无故都会大哭大闹。对于生性冷漠的猫族，我实在无法理解阿燕的坏脾气，所以我也懒得理她。阿燕1岁多时，对能旋转的东西感兴趣。我看他很专注地用手指转动车轮，后来更变本加厉，只要能转的东西都不放过。这好像很享受旋转的快感，在猫的眼里虽然没什么，但阿燕的爸妈觉得这是一种异常行为。尤其他们在叫阿燕时，会跟在叫我一样，有时都不理睬。阿燕2岁了，却还不太会说话，会做的人是重复玩着
旋转的游戏。对于他不喜欢的事情，阿燕就用强烈的肢体动作来表达。虽然很难理解阿燕的行为，不过阿燕和我对一些事情都很敏感，这点倒蛮相似的。但是我觉得人类真的很胆小，受到惊吓或被责骂便要爸妈抱在怀里安慰。像我猫族必须是一个人勇敢面对的。后来阿燕的爸妈带阿燕去医院做检查，医生诊断出有类似亚斯伯格的症状，于是阿燕展开了一场漫长的治疗过程。有人建议小动物也可以帮助治疗，我是很乐意啦，虽然不太舒服。就这样过了数年，阿燕在大家的努力下，原有的一些症状消失了，也可以做一些简单的沟通，甚至还会和我玩游戏。基本上，我和阿燕的世界是很孤独的，所以阿燕主动跟我玩，我是不会排斥啦。大部分的时间，我和阿燕还是各玩各的，没有什么交集，总是少了一点火花。直到发生一件事，有一天晚上睡觉时，阿燕突然大声喊叫，原来有一只老鼠从床上溜了过去。敏感的我竖起耳朵，本能迅速将那只老鼠制服。爸妈还有阿燕的嘴巴都张得好大，似乎既要我能做出这种英勇护主的事。他们抱着我又亲又叫，隔天妈妈还加给我很多菜。原来我对人类也是有贡献的。从那一刻，我才突然觉得我也是这个家的一份子。这件事之后，我和阿燕有了默契。他去哪我会跟着，我饿了他会主动喂我。长大的阿燕其实内心还是有一些旋转世界的影子，不过将这些动力转移到绘画上，特别的风格获得很多人的赞美。尤其他画的天空，充满着好像漩涡的星星。阿燕说她很喜欢梵谷的画，她也特别帮我画了一颗猫星球。阿燕希望每个人都能像天上的星星，不管多遥远多孤独，都能让自己努力发光发热。老师很喜欢这幅画，鼓励阿燕去参加比赛，结果得到了很好的名次。这可是阿燕第一次上台颁奖哦。在班上，虽然阿燕学习上就很慢，但跟同学一直相处得很好。阿燕很感谢同学对她的照顾，于是她决定把每一位同学画成天上的一颗星。因为阿燕的好个性，她最近又得到尊重小天使的奖励。相信阿燕能永远保持一颗爱人爱己的心。当然，我也会永远陪伴在阿燕身边。我的绘本介绍结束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子冰，来，子冰来给我们念一下。我泡泡姐姐觉得子冰很厉害，她的那个主观就是我是一只猫咪耶。其实很特别。你为什么会把自己当成一只猫咪？就是家里有养猫吗？你是家里有养猫，所以你是用猫的角度去观察，我就把自己当成猫咪这样子。所以你平常会就是去观察你家的猫在做什么事吗？会吗？会。那它会做什么？它就是会跟我玩，然后那个睡觉。所以你的猫咪也会陪你玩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，他绘本有讲到一个，他说呢，就是每个人其实都有不同的表达方式，像。绘本里面啊，阿燕她是用画画来画出来，她可能不敢直接跟同学说，我好喜欢你，我觉得你好棒。可是她用绘本，她画出来，阿燕觉得她心中的每个好朋友呢，都有一个星球，对不对？对，她用画的来表达她对同学的爱。对，所以每个人可能不一样。像比如说柠檬哥比较会讲话，你可能是用说的，比如说你刚刚说牵的手就不要放开嘛，对不对？
有你的语言啊。对对。那像我们小朋友啊，他是用画的来说他心里的想法，不一样对，每哦。个人的方式都不一样。对，那像泡芙姐可能用跳的啊，对，用跳舞的，用现代舞的方式。对，来表达我对这个世界的爱，这样子。好，所以每个方式都不同，我们都要尊重不同的每一个人。没错，谢谢子斌。谢谢子斌，来休息一下。谢谢。好，接下来下一个故事是我们的礼盒要来分享。哎，他的故事呢是画点祝福。欢迎礼盒。礼盒。来，给你喽，礼盒。交给你哦。大家好，我是徐礼和，住在中立市就读林森国小3年级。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画点祝福。画点祝福。人物介绍：馒头，患有罕见疾病黑痣的小学生，拳头，大块头，喜欢霸凌弱小，美美，心地善良，热心助人。小馒头出生。身体及四肢有许多黑色点点，是罕见疾病。馒头小时候不懂为什么大家不喜欢我，家人心疼小馒头没有朋友，养只小狗儿作伴。为什么狗有点点就可爱，讨人喜欢？为什么我有点点就可怕，令人讨厌？馒头要上小学了，家人将馒头转户到较远的小学入学。馒头不想被看见身上的点点，不管天气多么炎热，都穿长裤长袖。学校有游泳课，馒头总是说不舒服、生病、肚子痛，避开游泳课。有一天，游泳教练规定，馒头今天一定要换好泳衣下水。馒头换上泳衣，紧抓大毛巾，不知所措。当馒头拿下身上的大毛巾时，游泳池所有的同学尖叫：“有怪物！”馒头的点点曝光后，拳头就常常欺负馒头，其他同学也嘲笑馒头。馒头常常以泪洗脸，美美同学递上手帕并安慰馒头。美美请馒头伸出双手来，并用黑色笔将黑点画上音符，加上几条直线，变成了一首美丽和谐的音乐来。美美又请馒头伸出双脚，将黑点画上尾巴，成为小蝌蚪，哇，变成了青蛙妈妈可爱的宝贝。馒头受到美美的鼓励后，建立自信，活出自我。学校运动会接力赛中，拳头如猎豹般的奔跑。我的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谢谢礼盒。来，礼盒，来中间。泡姐姐很喜欢你的画风哎。礼盒，这全部都是你自己画的吗？有妈妈想的。哦，妈妈也有陪你一起想、一起合作的，是不是？哦你画的真的很棒。泡姐刚在旁边点头如捣蒜一样。要不要跟我一起出一本绘本？然后再找那个小芳老师一起。然后我们找老方老师出来一下，要不要？合资。跟泡芙姐姐合作一下，要不要？好，你慢慢思考，我电话我等一下留给你。好啦，很棒。好吧，好，谢谢礼盒。谢谢礼盒。谢谢。谢谢。哦，其实刚刚那个作品我其实蛮有那个，很有感触。蛮有共鸣哎。哦，因为我在那个节目里面有看到一个小女生，小女生，她跳舞很棒，很厉害，而且很有自信。对。然后，但是我看她身上这一处，有一个像那种 Hello Kitty 的蝴蝶结。哦，录影的时候这边都有一个蝴蝶结在手上。对，那我就搞笑问那美美说，哎，你什么时候有去刺青啊？你可以刺青吗？她说啊，没有啦，这个是画。我再仔细一看，她现在是一个很大颗的痣。然后他的妈妈帮旁边画上2个蝴蝶结，像那个 Kitty 猫的蝴蝶结，对不对？然后就觉得这个妈妈好有智慧，她就是也不要让小朋友觉得这个是缺陷，它也可以是很美丽的。其实它是很可爱，而且其实那个是一个老天爷给你的胎记。对。对，可能你之前是天使之类的，不是每个人都有的。讲得好美哦。对啊，很美丽耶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再请
请一个佳作的小朋友来帮我们介绍他的故事，叫做《天使的吻痕》。我们欢迎宏宇。宏宇，这5年级哦。好，5年级的宏宇，来，交给你喽。大家好，我叫陈宏宇。今天我要讲的故事是《天使的吻痕》。公园里有人指着我的方向，偷偷地讲着话。我知道他们一定在说我。从小我就是焦点人物，因为我的脸上停着一只红色的蝴蝶。上小学第1天，新生要走聪明门，所有的家长都瞪大了眼睛，不是看校长，而是在注意我脸上那只红色的蝴蝶。玩游戏时，如果同学大声说“你长得好像怪物哦”，这样的话常让我的心里破了一个大洞。回到家后，我生气地责问妈妈：“你怎么把我生成这个样子？”妈妈紧紧抱住我说：“怀你时因为胎位不正，头上脚下，我怕生不出来，努力做着吸胸或式的运动，但你始终没有转正，只好剖腹生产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你脸上会有这只红色的蝴蝶啊。医生说你脸上的蝴蝶可能是你坐在妈妈的肚子里太久，脸上的血管压迫而形成血管瘤。当然，你在出生的时候还有血肿的问题，让妈妈非常担心。伤心的妈妈只好努力带着我到医院做复健。妈妈温柔地安慰我说：“有这个记号也不错啊，如果有一天我们走失了，我就能马上找到你啦。”有一次，我和妈妈去庙里拜拜，有位阿伯走过来说：“小朋友，你脸怎么了？”我无辜地看着妈妈求救，妈妈只好无奈地说：“谢谢啦，谢谢啦。”妈妈带我去菜市场买菜时，常常会有许多婆婆妈妈热情地介绍各种偏方，说一定有效，一定有效。妈妈只好无奈地说：“谢谢啊，谢谢啊。”有一次，全家到彰化阿伯家玩，黄叔叔就一直问爸爸：“伊的面哪有一块啊？”爸爸虽然耐着性子跟他说明，但心里却很不舒服。不要再问了，我好想在胸前挂一个大大的牌子，上面写着“这是血管瘤”。当我生气的时候，脸上的蝴蝶就会变成煮熟的红龙虾，因此我努力地提醒自己，不要因为别人的指指点点而让蝴蝶变成龙虾。妈妈也一直鼓励我，面对现实，学习笑眯眯回答别人的问题。有一次，爱心妈妈到我们班上讲了一个天使太用力的故事，说完了，全班都转过头来瞪大眼睛看着我。天哪！我说为什么要这样看我？同学们大声说：“因为你的天使太用力了啦！”我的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说一件事，来，泡芙姐姐跟你说。跟他说。刚刚你是不是有一张画，那个妈妈都会说偏方那个，然后还有一个是妈妈找你比较容易，对不对？好啦，那我就在这，只有今天在场的人知道哦。限定哦。限定版哦，如果你们说出去了，泡芙姐姐就知道是你们说的。因为我本身呢也是因为有异位性皮肤炎，所以我皮肤比较粗，所以小时候我就说妈妈，你这样子，别人每次摸到我说奇怪，一个8岁的小孩皮肤怎么那么粗啊？最后呢，我觉得其实它是有好处的。有一天我不见了，我妈抓，这不是我的囡仔。你是长得很大众是不是？不是，她只要抓一抓说哦这个。抽一个菜花布，这我家泡芙。哦。对，也是有我自己的特色啊。现在我也觉得很开心。还有那个偏方，对不对？你妈妈是不是说谢谢，然后就走了？
是不是？妈妈，你刚刚讲故事的时候，那个偏方，你说谢谢谢谢，妈妈就说谢谢谢谢啦，谢谢。我妈妈都会拉着我说，来啦，这个试看看，那个试看看。所以呢，其实泡芙姐也试过很多方法。哦，所以你跟红宇其实是两个同样的，但是我觉得现在呢，长到那么大，泡芙姐其实觉得很快乐。对，红宇现在有没有越来越爱自己？有没有喜欢自己了？有，跟你说，你看台下那么多人，谁跟你一样有蝴蝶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有没有？而且你看，我们都很容易被认出来，我们是独一无二的。对，要记得哦。好，谢谢红宇。谢谢独一无二的红宇，谢谢。